院长苏贞昌，行政院副院长兼行政院消费者保护委员会主任委员蔡英文。但是我们看到昨天的蔬菜合体的造势活动，跟2006年苏贞昌蔡英文就职行政院正副院长的画面哦，这个画面跟昨天的这个画面哦，很多人会说蔬菜的民进党跟之前2006年陈水扁领导蔬菜那个时候的民进党真的不一样了吗？玉主席。我觉得没有什么不一样，我就一直说了，蔡英文或者苏贞昌个人可能条件都很好，但他当在这个进入到这个政党，而这个政党所表现出来他的群体的一个个表性格的时候，他就一定要扭曲掉了，一定要变了，他不然他只有离开这个政党，多少民进党的过去的他为什么离开？因为不能够接受嘛。像当年我们是国民党的，我也是国民党等于第一线的战将，为什么离开国民党？因为国民党党性在变嘛，那我们这些个性跟他的党性不能符合的时候，我们只有选择离开一途，因为我们必须要讲一些是非，讲一些正义。所以刚才大家吵了个半天，或者徐议员你讲的，你说那大家要一致，我很赞成一致啊。可是问题了，那高雄的时候陈菊当市长，他有好的一面，但是这一次他睡觉，他能够说谎吗？这个标准总是一致吧？那我个人甚至于觉得说，他睡觉还可以，真的像蔡主席说的，我们要从人性。实在这个做这个市长的也够累了，睡一下你也不要太介意。玉主席，我问你啊，如果睡着的是郝龙斌，淹水的是台北，那不得了了，那这个是两边的，他就自杀嘛。郝龙斌不是马上就台风天，马上就要下台了嘛？看到他在，对不对？所以这为什么不一样？因为这就是国民党的群性跟民党的群性不一样。但是我真正认真的，我认为。国民党假设要提高雄市的陈菊市长睡觉，不如再从另外一个角度出发，就是为什么会淹大水？高雄市过去给我们的印象不是爱河整治得很好吗？高雄市这样子怎么会一下淹大水？我的总结四个字：虚有其表才有今天。不过我们刚才从蔬菜合体来看，刚才盛文有说2年多了，很多人都没有再谈台湾有政治风险，在金融圈、在证券圈、在外资圈，2年多都没有人谈。这2年多应该是马英九上任之后，两岸关系的这个和平、这个开放。那大家看到的昨天的蔬菜一起出现了，2年多前的那个时代，那个印象会不会回来？我个人呢，我不要讲别人，我不敢讲啊。但是我相信很多人其实对于过去的这种台湾来讲，你说两岸就高度对立，好像都快要打起仗来这种感觉。然后国内族群在分裂啊，政治上不安，很多人因为经济最怕就是政治上的不确定性。今天我要做一个计划，我要做一个，我在台北是要投资，我盖一个旅馆，我可能是为什么？因为我看好未来陆客自由行的这样子的一个机会。所以我一口气，台北是一口气搞了十几个这种，但你政一旅馆出来，但你现在政治上一旦有不确定性出来的时候，很多人会开始更改。像我就很清，我可以告诉你，我非常清楚一件事情，就是一个在香港上市的台商的公司啊，原本想回台湾来发 TDR， 也不过就是民调拉平了，马上观望，现在开始观望，因为这个就是我未来的计划，因为我企业界发展，我不可能只看明年或现在。我要看未来十年，未来十年这个政治上的这种动乱会不会影响到我？这个其实也很严，这个很严重的问题。所以你是说，民进党回来了，而且这个民进党跟以前的民进党可能还是同一个民进党？我讲个实在话哈，我觉得很多人对于政治人物本身的喜好那是一回事情，啊，可是对于一个政党，比如说两岸政策、经济政策很多方面，这个很多人很在意。那么你说这些政治人物，他可以说，喂，反正陈水扁是陈水扁，我是我，对不对？我们俩不相关。可是大家看，不是只有看你，看这一点，我们看的是你整个政策的这个延续性。嗯，我补充一下哈，这个刚刚盛文所谈的哈，最近哦，我就一个场合碰到了在台湾的一个外国使节，他很重视，他来问我今年5度的选情如何。那我说你关心这干嘛？为什么外国人现在一天到晚在问这些问题？为什么？因为它涉及到刚刚盛文所提到一个 political crisis， 就是你未来的政治风险是怎么样，有没有政治危机，然后最重要是看你的政策方向是不是转变，
影响到台湾未来的政治情势，他们在看，就刚刚我们谈到的主题，有为什么他要关心？我还记得同一个外国使节，在我们的那个 ECFA 签订之后，他表达了很大的兴趣。那现在看到这个选情，他又表达不同的关心的程度，这代表什么？因为这一些政策的延续性也好，政治的风险评估也好，或者是内部我们自己内部 domestic 的问题，他们都很关注，这是确实的问题。那我今天谈到这个说，今天民进党要告诉大家，你要负责跟人家说，我今天五都你想要全拿，不是只有为了全拿，你全拿做什么？你要执政，如果你要执政，你又回到过去的贪渎，阿扁那个时候的。那时候的不得又回来怎么办呢？你要说明很清楚。如果你说你不要谈过去两年前的事情，那已经过去了，不要消费扁案。很抱歉，还不只是扁案的问题，是整个台湾过去八年我们发生了什么事情的问题。我觉得这里头盛文刚刚要谈的是蔡英文个人的两岸路线，而且这不是两年前，是今年4月26号他为 ECFA 上场跟马英九辩论的时候他所说的内容。秀丽，我们现在今天在这里争执吵架，我们就在这个时间点同一个场合，在要叫做亚欧高峰会，韩国跟欧盟正签订了 FTA， 韩国是台湾最主要的经济的竞争者，所以我其实啊，我自己因为我这个采访韩国太多次，而且韩国历任大统领都被我采访过，我真的是觉得我自己作为一个50几岁的台湾人，从我30几岁认识历任所有的大统领，从金永三、金大中到李明博，都被我采访过。我就眼看着这个比我们穷那么多的国家一步一步的超越我们，我们真的对得起我们下一代吗？我们给人家什么样的政治，什么样的经济？那蔡英文他今天有没有想过？今天有没有哪一个政治人物，今天有权力的人，哪一个人关心说？欧盟今天在跟韩国签 FTA， 对台湾的冲击是什么？你关心你的五都，你关心你的选举，你真的关心台湾这些问题吗？那你能不能告诉我们台湾很多社会的人，就是说在你任内里头你的 FTA 做了什么成绩，然后你 ECFA 也不要， FTA 也签不成，你要台湾者怎么样？你自己是大地主的女儿，你要其他的人去哪里吃饭呢？所以我基本上就是很想问这些人，就是你们自己能不能够理解，就是说你在领导这个国家，你要给大家更好的饭吃，更好的经济成长。我们台湾人以前到大陆去啊，每一个人都捧我们捧得要死，为什么？他穷啊，我们有钱啊，现在是什么？是我们在捧陆客。你甘不甘愿是一回事，这就是一个事实。这个事实是谁造成的？不是大陆人造成，是台湾的政治自己害死了自己。好，我们先进广告。欢迎回到台湾大论坛哦，刚才大家讨论到民进党回来了，但是这个民进党跟两年多前的民进党是不是同一个让大家很担心的民进党？那个秀丽，我要回应一下哈，大家好像非常非常的担心哈。第一个，民进党还没有回来哈，那大家就先把它做一个框框，把它框住啊。他很想回来啊。第二个，其实刚刚秀文讲了一点，我觉得非常有趣的。他说，我们投资界大家现在有一些反应出来哈，其实这个反应换个角度我们来理解。是不是对国民党没信心啊？认为五都选举一定会败啊？不然为什么会出现这些奇奇怪怪的声音跟动作呢？国民党应该要对自己的执政有信心嘛？更何况这了不起就是个地方型选举，地方型选举根本不影响到中央重要的一些法令跟投资的规范，这个是中央在决定的，跟地方是没有关系。所以大家不要无限上纲，是真的。但是外资有没有关心这个事情？是有关心，确实是有关心，所以要不断的打听，对不对？那他不断打听的过程里面，反映出来的这种现象，显然的是对国民党不利的哦。所以在这样的一个逻辑里面哈，我是很有信心，所有人都在忙花博，没有信心付你们。等一下，我觉得民进党没有信心，关键在这里。我觉得嘉青讲的有一部分是对他们对国民党选赢没有信心，然后很害怕民进党回来。执政对民党执政没有信心，这是两个事情。那我们就有时间来弄。那我讲完哈，那个秀丽，我再补充一点哈，就像刚刚文倩姐有提到说民进党为什么没有在关心这个事情？就像刚刚有人质疑我说我没有听到吴敦义讲完全部的话。同样的，我们事实上呢，我们的政策会每一天都在 update 新的资料，在开会，这些东西我们不可能每天说啊叫媒体要来公布啊，这是内部政策性的研究，一定有到一个适当的时机的时候会表达我们的看法。我想。十年政纲，我们一波一波的出来，一定会很清楚的给大家交代。所以，我想外资哈，他也很想了解到底民进党的经济政策。
策是什么，民进党的两岸政策是什么，这些东西我想我们新的主席蔡英文主席会一步一步的来跟大家做一个交代，所以先不用那么紧张，因为现在是在选五都的选举，四月二十六号不是在选立法委员，也不是在选总统，那四月二十六号太过的紧张。APA 可不可以不要公投？现在我可以，嘉欣我可以转，已经不能公投了，因为你已经否决了嘛，就没有公投的问题了嘛。我以后不嘉欣我转述一段今天民进党中央发的一个最新的新闻稿，因为蔡英文前几天跟日本媒体查询的时候说要延续前朝的政策，那延续前朝的政策其实国外媒体关心的就是 ECFA 会不会继续延续下去，那这几天大家都没讲话，那今天呢民进党中央发了一个新闻稿告诉大家，所谓延续前朝的政策并不代表延续 ECFA， 因为呢对于这种拉大贫富差距的这个 ECFA民进党是不支持的。今天最新的新闻稿是这样子讲的。这里就说，这里说明一个，就是民进党到目前了。刚刚嘉欣讲什么十年政纲，嘉欣讲太远了。连 ECFA 也好，两岸政策也好，到今天为止，其实今天大家都担心。刚刚文健讲的很好，担心民进党的原因在哪？是他的政策的不稳定性，变来变去。昨天的新闻稿讲一套，今天新闻稿又变了，明天换另外一个参选人又讲不一样的东西，就是民进党今天让大家没有办法信任的原因。我复述蔡英文啊，在跟马英九辩论 ECFA 时候他的说法，好不好？他说我们根本不需要签 FTA， 他说我们已经在 WTO 帮大家都争取到了最好的关税，你们为什么还要来去拿特权？这是蔡英文讲的话。所以在他的整个政纲里头，依照他的逻辑，台湾没有签任何 FTA 的必要性，因为 WTO 我们已经拿到了，其他的都叫做特权。所以我当时大吃一惊，因为这根本不是一个经贸专家应该讲出来，他连基本常识都没有。所以我只能够说啊，其实我觉得蔡英文主席是个很不错的人，他是我所看过民主进步党历任主席里头他最愿意牺牲自己为那个党好好工作的人。但是很可惜的是，如果他在两岸政策里头他没有办法让台湾同步的因为他得到权力而成长，他是因为他得到权力台湾的经济是衰落的话，我觉得他即使品性太好，很多人还是很害怕把权力交给他，那就没有办法监督马英九了。这是我的悲哀啊，你懂我意思吗？我的悲哀不是我觉得马英九没有缺点，在我摊开来我可以说他十个缺点给你听，可是我只要想到民进党上来他对两岸政策的完全没有理性的经济态度，你就会觉得说那不要谈了。这就是他们是马英九最大的支持政党。对，民进党积极的而且有计划的在阻碍两岸交流啊，或者两岸的各种关系发展的政策也不是什么秘密啊，从公投要废 ECFA 啦，阻挡陆生来台啦，那对很多的金融业过去要到中国大陆去发展的时候，民进党政策是什么是很清楚，在留台湾前进大陆，所以变成说这样的一个态度了。外资看了的就是说，哦，你们只想要在台湾本岛里面据守一隅，不愿意向外扩展，那这样扩展我们很多行业就慢慢会怎么样，会消失掉。所以他为什么要投资台湾？当然不来投资台湾嘛。那今天民进党讲了老半天了，本来让大家有幻想空间，哦，我们要延续前朝的政策。有人想说这个前朝到底是陈水扁的前朝还是马英九的前朝，搞不清楚啊。还有人提说是李登辉的前朝，对，还有李登辉的前朝。那终于今天民进党党中的正式讲说，即使说他们执政的话 ，ECFA 他们也不会延续。那够白，没关系，大家把话讲清楚。所以证明说苏贞昌是要来阻碍台北市金融业、证券业、服务业、观光业、饭店业的发展，那这样一句话就解决了嘛？那看选民在做什么选择。如果我们国民党真的很不会选举啊，那让老百姓觉得我们选举能力很差，我们很可能不容易选得赢，那我们认了，我们对不起台湾人民，对不起台北市民，这样好不好？但问题是，为什么民进党会让人家害怕，让外资害怕，害怕说啊，只要你民进党回朝，回到台北市政府，我在那边开个饭店，你可不可以找我麻烦？为什么？我专门给观光客。大陆观光客的，我开个银行是要怎么做大陆观光客的生意的？你可能会找我麻烦。不要以为这是中央的问题哦，台北市政府手上有一大堆营业执照、使用执照、消防执照，多得很啊！要找麻烦，欲加之罪，何患无辞？不难。委员，其实不要讲这些东西了，就是说，陈云林来台湾的时候，在路上丢汽油弹，或者是在酒店金华酒店里面丢这个大便弹的这些人，大便弹是什么？就是粪便装袋子里面丢的这些人，这个现在是谁的选手吗？你当然有啊，金华酒店里面，他第二天要清这个东西，粪便这个东西都是哪些人呢？那平常讲大陆朋友也讲过，他说你们台湾人来大陆会怕怕，大陆人来台湾也是会怕怕，因为人生地不熟嘛，这一定的道理嘛。所以你光从这里来看，就是说我必须跟
议员报告，就是说其实很多人担心的，这就还是一个不确定性。那这个不确定性其实根基于就在于，因为台北市是整个台湾与国际和两岸交轨接轨最重要的地方，你知道，这个地方的改变会牵动到，所以动一反而牵全局，其实道理就在这里。这个我可以。其实哈，如果郝龙斌做得很好哈，今天在台北是十拿九稳，根本没有这些声音出来嘛。为什么我们今天讨论这东西呢？充其量就是因为大家认为郝龙斌可能哦，有可能败北啊，所以大家会有产生这样的一个声浪啊。所以今天你讲这一段话，到底是在帮郝龙斌，还是在扯郝龙斌的后面？没有，我们是讲清楚，他是在打一个问号。议员的逻辑啊，完全有问题。他是在，我觉得他不敢面对问题，哎，完全不敢面对问题，这样。郝龙斌做得好，但是不是您现在就拿，不能拿。